大家好，我是小强。毫无疑问，尼日利亚将成为东京奥运会男篮赛场上的一匹黑马。在第一场热身赛赢下美国梦之队之后，今天他们再次赢了阿根廷，还赢了23分。这场比赛，奥卡福拿下15分，阿丘瓦12分，梅图和奥科吉各有10分入账，每个球员发挥的都很平均。在赢下美国之后，篮网丁威迪更新了推特，写到：这一刻真希望我效力于尼日利亚。之前丁威迪曾入选尼日利亚，但因为伤病和自由市场等因素退出。除了丁威迪，还有很多我们熟悉的球星也是尼日利亚国籍，比如掘金的莫里斯，尼日利亚尝试招募过他然后失败了。再比如现在代表美国出战的阿德巴约，也是尼日利亚和美国的双重国籍，但这次他选择加入梦之队出战奥运会。在赢下阿德巴约之后，尼日利亚官方还开玩笑似的艾特了阿德巴约。阿德巴约随后回复：向我的祖国致敬，虽然没有招募到大牌的 NBA 球星，但尼日利亚队伍中还是有7名现役的 NBA 球员，他们分别是梅图国王队、奥卡福活塞队、阿丘瓦热火队、文森特热火队、奥科吉森林狼队、 KC 奥克帕拉热火队、奥尼爵士队。这些球员都是 NBA 队伍中的角色球员，甚至是边缘球员，没有一人场均得分超过6.3分，但就是赢下了几乎是全明星队伍的美国。赛后麦克布朗的手机快要被打爆了，他是这支尼日利亚的主教练，也是奠基人。布朗说，整个非洲都为这场比赛感到兴奋，因为此前没有非洲队战胜过美国队。在上个月中旬，这支尼日利亚还因为找不到训练场地而苦恼。布朗利用他的人脉关系，在勇士队的老训练球馆里建立起了尼日利亚国家队训练营。之后布朗请来了几位 NBA 球队的助教来指导球队训练。对阵美国投进6记3分的文森特说，布朗不仅提升了球队的效率，还提高了尼日利亚篮球的吸引力。2019年世界杯前，尼日利亚男篮还因为篮协拖欠奖金等问题，导致出现罢训的情况出现，他们甚至一度连买机票的钱都没有。那届尼日利亚男篮有12名有过 NBA 经历的球员，但最终铩羽而归。今年奥运会他们的目标是一枚奖牌，目前来看尼日利亚有这个实力。喜欢就点赞订阅支持我吧，谢谢。